看到森林巨蟒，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？小军的第一反应肯定是能跑多远就跑多远，而贝爷看到森林巨蟒却是打心里的兴奋，因为在他眼里，森林巨蟒的蛋白质含量非常丰富，是求生之路不可多得的美味佳肴。但森林巨蟒作为地头蛇，也不是谁都能惹的，二者相遇会爆发什么样的冲突？贝爷会笑到最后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小军，一个爱看视频、爱分享的小解说。今天贝爷要挑战一个非常顶尖的终极丛林挑战。只要你在这个丛林能完成求生挑战，那么你一定是一个求生高手。这个丛林就是伯利兹丛林。这片雨林里有鳄鱼、美洲豹和8种毒蛇，地形更是特别复杂，随处都是沟壑悬崖。如果在这里迷路，很难得到救援，只能自救。所以你要有足够的生存技巧，否则不要轻易踏进这片危险之地。现在贝爷就带着几样基本求生工具，要在危险的伯利兹丛林完成终极求生挑战。本集全程高能，看看贝爷到底有多牛批。贝爷依旧乘坐直升机来到雨林，刚下直升机，贝爷就发现了一个非常实用的东西——加勒比松。在潮湿的雨林，最难的就是生火，而富含油脂并且易燃的加勒比松是非常理想的引火材料。贝爷切下来好几块，揣进了兜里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继续出发的贝爷在湿滑泥泞的山涧中慢走，但没想到下一刻就出了意外。由于岩石过于滑溜，贝爷没注意，突然掉了下去，情况十分危急。幸亏下面有一个岩架拖住了贝爷的脚，否则贝爷就有被急流冲走的危险。爬上来的贝爷忍不住爆了粗口，这种心惊肉跳的感觉把贝爷吓出一身冷汗。刚爬过了一座山，又遇了一条河。不过贝爷可不敢随便跳，因为他也不知道这水到底有多深。贝爷有一个好办法，他找了一根藤蔓，拴住一个大石头，往下一扔，当感觉石头到底的时候，开始回收藤蔓。贝爷估测一下没问题，纵身一跃，跳入河中。上了岸，贝爷在丛林里穿行，密集的次生林、泥泞的地面，还有各种奇奇怪怪的树木，让贝爷忍不住吐槽。走下一个山坡，贝爷突然发现了一个山洞，贝爷的好奇心又被勾引起来。因为穿越次生林实在困难，而伯利兹丛林又有很多地下石灰岩坑道，上面不好走，可以走地下，所以求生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学会变通。不过这坑道有点深，直接跳下去100%死翘翘。但是下面又有一条小河，在丛林里顺着河流走通常是最佳路线。贝爷心动不已，刚好旁边有一个长长的藤蔓，贝爷决定做一回人猿泰山。切掉藤蔓，贝爷两手一抓，直接荡了过去。不过他没有发出泰山的标志性口号。到了石壁那边，贝爷又抓住了一根藤蔓，然后一点点滑下去。此处应该有掌声。钻进洞穴，贝爷在河水里慢慢移动。此时贝爷被水流推着前进，很是省力。但是要小心水下的岩石，它们都很锋利，很容易被划伤。在雨林里，伤口很容易发生感染，导致败血症，所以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在这种地方还有一个很大的危险，那就是河水水位上升。因为此时正是雨季，河水暴涨几米都是分分钟的事。一旦那种情况发生，后果基本就是2个字：凉凉。不过贝爷没有遇到这种情况，而是眼前的小问题。前面有亮光，说明出口就在那里，但需要潜水。贝爷深吸一口气，潜入水中摸了过去。果然另外一边是一个出口，贝爷成功离开了洞穴。上岸后，贝爷发现了牛角相思树，这种树的树皮能够减缓心跳，一旦被毒蛇咬伤，吃下树皮后就有足够的时间找个阴凉的地方安排一下后事。不过贝爷没遇到毒蛇，而是遇到一条森林巨蟒。看到正休息的森林巨蟒，贝爷忍不住吞咽口水。此时在贝爷眼里，这不是危险的野生动物，而是一堆美味。面对贝爷的挑衅，身为地头蛇的森林巨蟒明显不高兴，立刻警告。但换回来的是一方霸主就这么惨死家中，是道德沦丧还是人性的扭曲？都不是，主要就是因为贝爷饿了。生火做饭，此时那条地头蛇已经被贝爷大卸8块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，其中最肥美的一块正被火焰烤得滋滋冒油，散发着烤肉浓浓的香气。等到烤熟了，贝爷抱起比脸都大的烤肉使劲啃了起来。看到满头大汗的贝爷吃得狼吞虎咽、津津有味的样子，我想森林巨蟒在九泉之下一定可以安息了。吃完大餐，贝爷躺在了自己做的雨林睡床，进入了梦乡。第二天刚醒来，贝爷就遇到了瓢泼大雨。为了确认方向，贝爷需要爬上一个山崖。贝爷没有借助其他工具，只用2根藤蔓一点一点地爬了上去。虽然很疲惫，手臂也很酸痛，但好在顶部是一个很好的制高点。确定方向，贝爷继续前行。
又饿了的贝爷看到一个洞穴，贝爷两眼放光的说道：“这里应该能找到吃的。”举着火把，贝爷走进洞穴，拿着火把一扫，贝爷兴奋地喊叫一声：“刺豚鼠！”不过精瘦又可口的刺豚鼠利用地形优势绕柱而走，成功脱身。后贝爷走进了深水区，决定顺流而下。但河流是鳄鱼和牛鲨的栖息之地，贝爷做了一个木筏，然后坐在木筏上离开了这里。虽然贝爷已经手撕过鳄鱼，还吃过它的肉，但牛鲨却没试过。只可惜遇到救援船之前，贝爷也没看到牛鲨。就这样，终极的丛林挑战，贝爷又一次成功完成。如果还想看贝爷手撕鳄鱼的小伙伴，关注小军，看小军解说的第3季第2集。小军深情感谢能看到这里的小伙伴们，如果喜欢小军的解说，请给小军点个关注、收藏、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足迹，小军一定回复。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